朋友们，新鲜热乎的 Model Y L 被我拿到了。那本期视频我们一起来看看这辆车和焕新 Y 到底有哪些不同，包括去实测一下空间到底够不够用。外观的变化我们就简单的过一下，就是变化没有特别大。前后的车标呢变成了全黑色，贯穿式的前大灯，包括说慢反射的尾灯都是有的。然后轮胎的话呢，现在是混合胎，前面用了255的胎，然后后轮呢是275的胎。外观颜色相信大家也已经看到了，这次是它的新色，叫做星光金。像焕新 Y 上面的那几款颜色呢，这辆车也是有的，不过新出的颜色一般都是需要花钱的。好，我们再来说这辆车现在的一些数据，比如它的风阻系数来到了0.21，相比于这个同级的6座 SUV 来说的话，这个风阻系数确实蛮低了。这次电池呢是用到了83度的3元锂的电池，续航呢是来到了751公里。相比焕新 Y 好像变化也没有特别大了。那接下来我们话不多说，去看看大家最关心的空间。我刚发现了一个小细节，这次轮毂也新增了一个样式，个人感觉啊，就像那个 Y 字形，像不像？你看，大家给它命名吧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来测试一下这个空间。现在我进入到第2排，就是主副驾都是我刚刚已经调好的一个坐姿，但是我有一说一啊，相比于焕新 Y 的话，第2排乘坐舒适性确实要好很多，而且呢有很多功能就是在之前的特斯拉上面是绝对看不见的。大家看一眼啊，首先是它这个第2排的座椅可以支持前后，包括说靠背的一个调节了。我不说的话，大家能猜到这个2排的扶手是在哪个地方吗？你看座椅上面也没有，在哪个位置？看一眼，在这个地方，你能想到吗？它在这个侧边啊，就给你加了一键升降的电动扶手，按键呢也在这个左右两侧都有啊，它有一个一键的升降按键的。你看，好升上来之后，就搭着也不是特别舒服啊，它坐的太小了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2排座椅，它最大能放倒的角度是多少？它官方呢是说是可以躺到130多度的，就是肯定是不能和现在的什么一键零重力啊座椅那些相比了啊，但是它也给你做到尽可能在它的基础上给你做的豪华和舒适。好，然后再来看这个头枕啊，这一次第1排和第2排这个头枕都和之前有所区别，现在是这种一体式的，然后它在侧面有给你加这种按键，你可以进行上下的一个移动。我觉得这个头枕是要比之前舒服太多了。那接下来聊一聊2排的一个乘坐感受啊，就是它虽然是没有腿托的，但是它在坐垫上给你进行了加长。你看前排是我的这个驾驶坐姿，我如果这样放的话，你基本上这个腿部大腿这一块还是承托到位的，但是我总感觉这那么小的一个扶手确实不太舒服啊。2排的一个乘坐体验差不多就这样啊。那我们还是保持这个2排两全的距离啊，我们去看一下这个第3排。在聊第3排乘坐体验之前呢，必须要跟朋友们说一下，它2排进入第3排是有台阶的，而且这个台阶高度还不低。我刚进行了测量，有9厘米，特别是小孩啊，就是上下的话一定要特别小心，就容易摔跤。好，我们现在来看一下第3排吧。2排呢，就是我留有了这个腿部两拳，来看一下，差不多还能有个1拳4指，然后头顶的话差不多有个1拳吧，对。基本上是抵着这个后挡风了啊，然后它在左右两侧有给你加这种靠背的调节的，差不多能头顶有宽个差不多1指的这个空间。我们先来聊它的优点，这一次 Model Y L 它在2、3排啊都有增加这个座椅加热功能。2排的话呢，它是带这个座椅通风的。2排的这个充电接口呢是在后排屏幕的下方，然后3排座椅的这个充电接口是在这个位置，这大家也是能够好操作的。好，然后包括两侧的这个水杯架啊，然后出风口以及音响都是有的。好，说完了它的优点，接下来讲它的缺点吧。就是很明显，首先第一个就是2排进入第3排台阶太高了，不方便进出。然后第二个就是它的这个座椅
对，它做的非常的薄，然后就整体呢也是比较下陷的。你坐在上面确实感觉有坐小板凳的感觉，基本上成年人是没办法就长时间去乘坐的。你可能拉2个小孩可能还稍微好点儿。你像我这个身高的话，我的脚是完全没有办法就塞到2排座椅下方的，我只能就放到中间，可能稍微就缓一缓是 OK 的。我们再来说头顶方面啊，这一块呢是后挡风，你是没办法后期贴这个遮阳帘啊那些的，你可能就贴膜，不然夏天的话还是特别晒的，所以这一块的防晒我觉得也是需要去考量一下的。我们再来说前排的一些变化吧，我只能说啊，坐进来还是一股非常熟悉的味道，但是你要说呢，它的改变不是特别多，但是提升是有的。首先就是啊，这个屏幕的分辨率是提升了30%，然后第二个变化就是下方的这个无线充电啊，现在是支持50瓦加30瓦的无线充电，并且也是带风冷散热的。然后还有一点就是你在进行灯光秀的时候，它车内的氛围灯是可以联动了，然后包括你看主副驾的这个座椅头枕，对吧，也是有所区别的，然后调节相比之前也会更加的方便一些。好，这个就是它前排的一些改变。好，那最后一个我个人觉得啊，就是最大的一个提升是什么？就是它的一个音响。这一次呢，它是相比于幻境外，音响是增加了好几个，来到了19个，并且也是有这个低音炮的。那现在我们就去揭秘这个后备箱的空间，怎么样吧？尾部的变换有这样几点，你看尾标现在也是变成了全黑的 ，Model Y L 后面加了2个小字母标，然后上方的这个尾翼现在是做成了分体式的。好，看完了变化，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后备箱。那直接来给大家测量一下吧，就是说在3排立起来的情况下，这个后备箱长度有多少？后备箱长量出来呢是51厘米。这一次呢，它为了满足不同乘客的一些需求，它有在这个后备箱给你加上3排，包括说2排座椅的一键放倒，以及说抬起的按键的。3排放倒，后备箱长度量出来达到了1.1米。但有一说一啊，这个后备箱确实是我见过就是6座 SUV 里边这个后备箱算很大的，说它掏空间这个能力确实很厉害。这个盖板下方你提起来。我觉得还能塞下你家的床垫啊，感觉还能放一个20寸的箱子进去。它官方是说呢，就是说3排就立起来情况下，这个后备箱可以放下24寸的2个箱子，包括一个20寸的箱子的。我们现在呢，把这个3排再放倒看一眼。现在我们已经把第2排座椅也放倒了，就是这个长度就不用去测量了吧？我觉得1.8米的大床垫是完全没有问题的，但是可能要考虑到这儿。对，第3排座椅放倒，它这儿是有坡度的。但是我告诉大家啊，这个后备箱的魔术空间到底是怎么用的？看它这个盖板，对你打开之后呢，它在这个下方给你加了2个支撑呢，你这样把它立起来，别眨眼睛啊。看。现在是不是就没有坡度了？这个盖板和3排座椅完美契合。然后我再把这个2排座椅靠到最后，你看铺上床垫，是不是就能形成2米大床了？静态感受完 Model Y L， 确实在这辆车上你发现了之前很多就是它没有加上的一些功能，也不能说去妥协吧，只能说它为了去迎合更多的一些中国消费者，对吧？就是我们在保证安全。3电的基础之上，我们给到你其他车有的，好，我们也有的这样一种理念给到大家。所以啊，就是感受完这款车，朋友们，你们是觉得啊，这款车出来之后和现在同级车型6座 SUV 相比，优势大不大？但是有一个观念就是呢，我个人是觉得现在2排变成了独立座椅，确实比之前的大3座要舒服太多了。如果说你这辆车是买来就是考虑说经常时常3人或者说4人出行的话，或许这辆车它也能够抢不少幻境外的一些用户群，你说对吗？